你好，我是来修冷气的。好的，今天只有我一个人，请进吧。请问是这台冷气吗？是的，就是这台冷气机，要麻烦你帮人家修理呢。はい、終わりました。哈哈，平时看那么多 Factor 戏，今天终于轮到我了，来吧，享用我的肉体吧。让我用肉体偿还维修费吧。好心仪，咳嗽就戴口罩，不然就使用 Aircon Mask。Aircon Mask 简单容易的安装，就可以保护家人的健康。疫情期间，不让病毒出现。这个产品多少钱呢？可不可以用肉体来偿还？只需要79.9，绝对是您可以负担的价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r. Chong， 我是一名家庭医生，我的 clinic 是 Clinic Vivian Yap and Wan， 和我的月子中心呢是 Serenity Confinement Center。我会利用这个 Aircon Mask 来保护我自己、我的家人，还有我的客户和病人。